哇，超期待！一群穿着圣诞装的老公公，骑着自己喜爱的车子，那个画面一定很棒。早期爸爸还是阿公那个时代，买到第一台宾士那种感觉吧，喜欢这种老的态度啊。所以你会听到他的嘣嘣嘣嘣，也是很特别的声音。虽然说我不知道我以后会买宾士，但是至少我可以体验到他们那时候的心情。我的车子叫竹贺啊，可以叫他小红吧。我车子叫 Linda。我的引擎声音有装一个鸣笛，它的声音就是那种很高的声音。想说想办一个属于嘉义的一个路骑活动，要让这个路骑更有意义，所以我们要结合公益，把这个喜乐来分享给一些弱势的孩童。大家就说好好好，从一个小小活动变成这么大活动，我非常期待，我非常非常期待。集合点是在美术馆，接下来会到文化路的圆环，接下来会在旧监狱。红尘一片，可能旁边的人很安静，我们很吵，我们在我们的世界。就这样一路的这样串联，很像那个圣诞老公公家的那个迷路嘛。蛮感动，想说大家都不会了。我们6:30的时候还想说不知道要不要去。啊，天气会怎么样？你真的不知道，而且昨天开始下到今天呢，那办活动就这样啊。但是最重要的是看到一群热情的车友这样冒着雨这样出来，就那种感动不是多少人能比喻的，你们知道吗？我们到最后会聚集在桃城豆花。第一次组这么多的团员，以前我们可能要去什么台南、高雄、台中才会遇到的事情，啊，嘉义其实也可以慢慢让它发生。举手认识一下，有准备礼物的过来前面喽。啊，举手举手，跟你讲，举手。今天有拍戏吗？不久黑色，不久不久。那个车可能跟我们年龄差不多，或者是它更久远，但他们一直在这样岁月跟时间证明说他们是还可以继续的。那你对韦斯跑有多爱？你爱我老婆多一点吧。哦，开始吗？我从开始。路骑不只是路骑，车子是一回事，慢慢接触到很同性质的人，你们热爱的老车都把它牵出来，加以把它热络起来，一定会有，我觉得到100届都有可能。